竟大喊吃不消。记者黄建阳特报道。曾经一首台语歌《爱表嫁牙》红遍全台湾的宝岛歌王叶启田，暌违11年之后再度发片了，同时宣布连续4场的个人演唱会正式起跑。他为了维持良好的体态，他透露他长期就是仰赖快走运动，让他在开唱前顺利瘦下8公斤。足足瘦了8公斤，叶启田积极健身甩肉，发新专辑，还要举办个人演唱会，好体力令人刮目相看。以我的年纪哈，就是快走这样好啊就好了，不要跑步啊。我像我到，但是在溪头哈去露营的时候啊，我可以一次走路哈走5个小时来回。即将届满70岁，宝岛歌王叶启田暌违11年后再发片，他宝刀未老，还宣布将一连同步举办北中南共4场的个人演唱会。尽管已年过花甲，为了给歌迷最精彩的视觉享受，叶启田调整饮食，成功瘦身，向歌迷宣布宝岛歌王正式回归。这10年浪费过去了，但是我要把这浪费的过去的这个补在这5年、7年、8年的时间，用我的歌声就是让大家再听到叶启田的歌声也希望说大家救这个台语歌坛呐。一时失志，不免怨叹；一时落魄，不免胆寒。一首《爱拼才会赢》传唱20多年，极度进出政治圈的叶启田事业重心回归歌唱，也希望用这副台湾人耳熟能详的嗓音再次唱进大家的心坎里。记者黄荣、黄孟凯、陈嘉明台北采访到。